你以为自己失眠，其实可能不是压力的问题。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一天1分钟，健康一点点。你好，我是文健管师。有一位42岁工程师，每晚会睡醒来3到4次，吃安眠药也没有用，甚至需要靠喝酒助眠，结果白天嗜睡还迟到。后来检查发现，真正的元凶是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这不是小问题，长期缺氧不只会让你白天很累，还会大幅的增加高血压、糖尿病、中风，甚至猝死风险。如果你长期失眠，白天疲倦，又合并打呼，夜间喘气或晨起的时候头痛，一定要提高警觉，别再只靠药物或是酒精来助眠。有颜睡眠，我把完整的检测方式、改善方法分享给你。关注我，健康不迷路，我们一起看懂健康。